今天主厨不做饭。小牛，哎，真的不太舒服。哎呀，不舒服。嗯，一点点低烧。王老师，好点吗？是鱿鱼给我弄的。今天晚上让黄老师休息，我们今天晚上做成什么样就是什么样。厨房种地由他们守护。那我来做个鱿鱼吧。要腌它吗？我没做过煲仔饭。从哪儿下刀呢？这个锅太小了。哎呀，我的鱼坏了都。